想念就绝世武功，逍遥忍受常人难忍受的痛，师父喜欢喝的茶叫做乌龙，衣服爱穿中国红，师父无论是炎夏或寒冬，我都很向往山门外的天空，还在南方等我下山的我的人叫小罗，我左手一式太极拳，右手一剑刺身前，喜欢喝的茶叫做